你不知道这东西对我来说很重要吗？那难道你不知道对于你来说很重要的东西对我来说是一种伤害吗？这样对你来说是伤害，难道对我不是伤害吗？笨蛋。对啊，我就是笨蛋，才会大热天过来找你。我就是笨蛋，才会故意跑过来讨骂。那你可以不来啊。那些年错过的大雨。笨蛋。对啊，我是笨蛋。大笨蛋。大笨蛋才过来找你。你还搞偶像剧是吧？啊，能要的他妈的是西红柿炒蛋，你给我来一个干捞面。